在我这儿。妈的，怎么老找我？老现身了。哦，现身了啊，兄弟！队友已推入奶酪。你现身了，就好办了，兄弟。就怕你不现身，知道不，兄弟？哎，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，直接击。OK，GG，直接问题不大。 GG 的。跳！哎，好厉害！来，过来，拿着，哎，过来丢。一丝血。哎，炸到，但是没炸死，我操，很尴尬。好卡。牛了，兄弟！我靠，没炸到，很尴尬呀，兄弟。队友已推入奶酪。哎，交给我了，直接击晕。哎，直接 GG 死逼的，兄弟！来，赶紧退，赶紧退，赶紧退！哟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队友已推入奶酪。兄弟，太他妈巧了！呀，怎么说？还想找我？他为什么老追你呢？我这么穷追不舍啊！我靠，这么神奇！直接击倒。太神奇了，兄弟！呀！哎，没事儿了，我靠！直接，哎，竟然没有冻住他，有点假。兄弟，不要急，不要着，没烧到他吗？问题不大。哎呦呦呦！我去你大爷！快边，快边，我推车了啊！我操，把我金币烧没有了！你直接击晕，赶紧推！推！走溜条。最后一个。我在地下室等你。OK， 我去上面搬去。呀，地下室堵好了。哦，对，地下室堵好了。还有哪一个？我看看。餐厅。哦，餐厅啊，餐厅还没有堵好啊。兄弟们掩护我呀！哦，哎呦，我操！大哥！来，可棒！过来！我的哥嘞！别这么玩，别这么玩，这么玩没有意思。该走！别放牛！我操！直接冻住，直接击倒。我刚来一句不要放牛，直接击晕。放牛了，我操！哎，直接一波带走。哎，更恐怖啊，兄弟！哟，敢抽我！太恐怖啊，兄弟，太恐怖了！直接击倒，直接击晕。快好了 ！OK， 直接击晕。过半喽！对，小凤已出现。哦，阁楼的干活！放牛啦！放牛了，搁这放牛没事儿，反正我们都出去了。就是各种机遇，木有法。GG 斯皮特兄弟，嘿，我操，没打到啊！我现在没有点到被动哎，我没有三级被动呢，要 GG 啊！你想干啥，兄弟？你想做啥子噻，兄弟？来，哎呦我去！哎呦！我靠，放错地方了！把它炸开，我呢就不能一直丢了啊！直接击晕，嘟嘟比比。没有办法呀，没有办法。OK，溜溜球。走呀，就差这么一点点呀。